年的野花你不要啃。一边拍一边啃。五年的野花露出了色狼的本色。哎，你不要啃。他不肯白不肯。不肯白不肯。本身清香啊。嗯，一咬一汪一汪水啊，没开，就是花蕾的那个。这是白的花啊，这个香味儿是吧？哎呀，这风一吹来，这香味儿，这叫扑鼻吧？这样的是最好吃的，叫花还没开，还没开，叫含苞待放。哎，这怎么采摘的完呢？含苞，含着苞呢，根本就采摘不完，还采摘不完，你看这有的，这是苏爷、那个、来自北京的采花大道，不是，那完全就是说没有叶子了，嗯、那颗是吧？完全就是花了，真的是花了，根本都没叶子了，你看，一香扑鼻，余香满口，哎呦，香甜还甜。所以这个面麦上面就全都是，只要是没戴套，它就不停的繁衍。它就什么都，还很多。这花啊，跟北京的那个不一样。这他妈吃起来就跟那个羊吃草似的。这季节啊，这光线你看，太香了。面来了一群羊，领头一只老骚羊，你看见老骚羊都上了树了。